巍巍唐古拉山，守护这片土地苍茫辽阔的神圣庄严。滔滔江河源水，吟诵这片草原美丽丰饶的生命赞歌。悠扬的牧歌在这里千年传唱，碧蓝的天空中云卷云舒，波光粼粼的湖面在讲述古老的传说。安多曾经是唐波古道上的一颗明珠，经过岁月长河的洗炼磨砺，而今正在焕发出璀璨夺目的光彩。安多平均海拔5200米，地理面积达10万平方公里，是诸多江河的源头，是冰川的故乡，湖泊的天堂，更是诸多野生动植物赖以生存的家园。安多地理区位独特，被称为西藏北大门，青藏铁路、青藏公路、格拉输油管线、兰西拉光缆、青藏直流联网5条生命线贯穿全境，长期承担了80%以上的进藏物资和90%以上的出藏物资运输。这里雪山冰川叠嶂生辉，大小湖泊星罗棋布，与红色的土地和丘陵共同构建成安多的神秘悠远。这里草原辽阔，湿地丰饶，野生动物奔跑嬉戏，植物自由生长，花朵竞相开放，共同展示着安多的美丽富饶。这里文化底蕴深厚，安多服饰、安多谚语、采盐歌谣、剪羊毛歌、弥热眼罩、鹰笛，共同构成安多独特的文化符号和人文底色。这里的人们善良勤劳，和睦相处，驰骋的骏马和袅袅的炊烟都在讲述安多牧民的幸福生活。或许相隔遥远，但它以水的形态奔流千里；或许岁月无痕，但它以光的神圣映照山河；或许前路漫长，但它以心的赤诚对话未来。这就是安多向往的草原，美丽的家乡。